欢迎来到风华绝代，我是只分享好故事的佳楠，感谢您的观看与订阅。多年前，杨哲曾耗资千万在屏东投资一间全台最大蒙古冰店，占地千平，引起热议。结果苦撑不到一年，就因地段太偏远，难聚人潮，最终倒闭，身上背着千万债务，演艺工作顿失。他回想起来仍苦不堪言，他说这些年都在暗黑中度过，最惨的时候身上只有铜板，加一加还不到百元。因为欠了太多钱，连爸爸都心寒到想断绝关系，两人闹得很僵。好强爱面子的他只能靠借贷过日，为了不让他的银行信用有污点，他拆东墙补西墙，这边借一点，那边还一点，好几次走投无路时也曾和地下钱庄借过。偶尔参加商演，我都双眼空洞在唱歌，头脑一片空白，真的是行尸走肉的日子。后来幸好家人出手相助，加上杨哲也转行做起果干副业，债务才从千万减至600万。现在的他不止事业起步，前年也迎来小儿子出生。2020年，杨哲老婆产下身长51公分、体重3240克的男婴，为杨哲再添一名壮丁，正式升格二宝爸。夫妻俩也为他取了小名仔仔。杨哲也笑说，现在我有2名小芒果王子了，日后果园有好帮手了。身为两个孩子的爸爸，杨哲说责任加重，现在更要努力打拼，让一家大小都无忧。虽然肩上压力加大，但这都是甜蜜的负担了。现在他是两个孩子的爸爸，而被问到有没有3胎打算，他笑说，我现在40来岁，要拼事业，老婆有一直暗示我去结扎。走过人生最黑暗时期，杨哲将在高雄办人生首场演唱会，近日他则转战直播界，一个月能赚进将近30万元，平常单月也有10几万收入。有了最甜蜜的负担，他乐在其中，也甘之如饴。杨哲做父亲可谓是尽职尽责，对两个儿子也是出奇的好。可没想到他前段时间在社交平台发文向儿子道歉，透露有一天因疏忽导致儿子从沙发摔倒撞到桌角受伤。杨哲说道，妈妈看到小儿子后脑受伤那瞬间哭得差点昏倒，这更让杨哲自责不已，直呼对不起宝贝，也因此导致他原本排定的出货时程延迟。杨哲透过经纪公司表示，昨天下午原本他抱着小儿子，大儿子见状也爬到他身上想找他玩，不小心整个人倒栽葱撞向地面，因此造成头部受伤，送去医院缝了4针，且由于疫情关系还要先做些简单的检查才能进入医院。儿子处理完伤口回到家，医生除了叮嘱要冰敷，也要夫妻俩注意这2天小朋友有没有出现呕吐等状况，以免有脑震荡的情形发生。他昨晚更亲自开直播，再度向延迟出货的消费者道歉。杨哲是来自南台湾的农家子弟，他有着180公分的大个子，还有着如阳光般的灿烂笑容。杨哲的中高音域在台语歌坛十分少见，在一般中低音为主的台语歌坛中，杨哲透过中高音的歌声将歌曲的情感张力全部释放。其实杨哲早年是在节目《龙虎综艺王》以模仿陈雷而爆红，后来还因帮天后江蕙谱出金曲《梦中的情话》而闯出好名声，在歌坛占有一席之地。前年他也迎来幸福的婚姻第二春，并当了爸爸，可说是爱情与事业两得意，这也让不少粉丝羡慕不已。没想到杨哲有次在节目中分享当年与太太相爱的过程时，一提到当年夫妻俩因为怀孕想要补办婚宴的情况，他竟透露儿子的性别是被已经往生的哥哥换掉的故事。本来大家都说是女生，结果生出来却是儿子，令现场来宾纷纷直呼好玄幻。杨哲表示，与爱妻的结缘是2、3年前到大陆工作时，透过通讯软件的群组认识，经历了2个月的远距离聊天后，趁着一次到当地演出的机会见面相处，两人才进一步的开始交往。后来对方也常来台湾拜访，
然而碍于法律规定，他必须隔15天就要回去一次，让杨哲决定和老婆登记结婚。说起结婚的过程，杨哲坦言，由于这是他的第二段婚姻，因此一切以老婆为主，是否补办婚礼全看老婆意愿。当虔诚的老婆请教神明之后，夫妻俩便决定在孩子4岁之后再办婚礼。没想到一提起自己的孩子，杨哲便直说真的很离奇。老婆去福建问差不多4位的神明，怀孕4个月前的时候都说是女孩子，结果照了超音波后验出来是男孩子。原本杨哲还以为是神明失灵了，没想到有次到庙里问起此事，却得到了令他肃然起敬的答复。这个小孩原本是女孩子，后来是你哥哥把他换掉，他想要让小孩能祭拜自己才会如此。忆起当时的情况，杨哲脸上满是敬畏地说，自己确实有个出生1岁多就离开的哥哥，但这件事他从来没跟任何人说，因此神明突然讲出这件事，让杨哲一家人都觉得十分神奇。2020年时，谭诗玲曾坦言，筹备期间正值疫情最严峻的时候，新歌录制与家庭同时间都有事情冲击，夹在工作与家庭之间也感到心力交瘁，经常情绪失控的泪崩。在这期间，他还曾跟公司提议，真的无法完全投入，新专辑可否先搁置，也坦言这是他入行以来面临最大的挑战。而新歌找来有芒果王子封号的杨哲对唱，新歌 MV 营造高冷情歌氛围，两人却频频笑场。谭诗玲笑说，只要看到杨哲就想笑，导演只好要求两人直视镜头，不准互看对方，最后才顺利拍摄完成。多年来两人对唱情歌备受粉丝肯定，还有人以为谭诗玲是杨哲的老婆，让他每次都要解释，而杨哲却有着不同的见解，我老婆才30岁，这代表着谭诗玲美女的青春形象被粉丝认证，这是件很酷的事。谭诗玲还曾爆料，有次活动杨哲迟到，众人紧张，而他自己却十分悠闲，迟到1小时让我一人在台上撑场演出，却只见他一派悠闲地忽然现身舞台，少根筋的个性让我又气又无奈了。事后杨哲才表示因班车延误，还说对你有信心，我一点都不担心你的表演，哎，一席话让他又气又好笑。今年1月6日，歌手杨哲在网上透露，他的父亲因心肌梗死而去世，享年85岁，在新年期间不幸去世，这让杨哲很难过。杨哲在社交媒体平台上与父亲合影留念，并附上了最爱我的父亲和菩萨离开了的文章，在文章的结尾他还加上了双手祈祷的表情，为父亲的死感到难过。与此同时，杨哲还透露，由于他的演唱会一再推迟，他的父亲没有等到他期待已久的演唱会，这真的太遗憾了。更让杨哲难过的是，他没有看到父亲的最后一面。由于个人音乐会未能如期举行，杨哲最近正在和其他歌手一起准备公益音乐会，没有和父亲住在一起，也没有想到父亲会因为心肌梗死而突然去世，因此杨哲错过了最后一次见到父亲的机会，而父亲也没有留下解释，让杨哲非常难过。小时候杨哲的家庭条件不好，他靠父亲种芒果谋生，出道后他还投资开了一家芒果冰店，然而由于地理位置太偏远，生意不好，芒果冰店不到1年就倒闭了，杨哲负债累累。由于债务过重，杨哲曾淡出歌坛，但幸运的是他手里有金曲，不乏人气。2017年他带着新专辑复出，人气依然很高，终于解决了债务问题。现在虽然杨哲的经济状况有所改善，但他失去了孝顺父亲的机会。据杨哲的唱片公司说，杨哲最近计划买一辆8到9人座的车，希望和父母一起参加演出，让父母听儿子的歌。但杨哲的父亲在享受晚年之前就离开了，每个人都为此感到遗憾和悲伤。杨哲父亲的突然去世太悲伤了，我们也希望杨哲能尽快走出父亲去世的阴影，好好照顾活着的母亲，祝杨哲父亲在天堂安好。杨哲受访时也坦言，自从爸爸离开后，他的心情大受影响，睡眠质量也跟着下降。
再加上家族遗传，还发现近日血压偏高、心率不整等症状。但一想到两个儿子年纪都还小，他也誓言要好好照顾好身体。杨哲也有感地说，爸爸离开，妈妈更是伤心过度，如今家中只剩妈妈一个长辈，他也希望能好好照顾妈妈，孝顺妈妈。为此他还花了100多万投资养生器材，希望能照顾妈妈的身体。他提到爸爸也哽咽地说，我的人生中也只有当歌手这件事有点小成就，让我爸妈比较骄傲的就是这件事。每次有朋友跟爸爸说他儿子是歌星，他都会微微笑一下，很谦虚说都是靠大家支持。不管如何，逝者已逝，希望杨哲能够平复心情，尽快平复伤痛，孝敬好母亲，也祝他婚姻越来越幸福美满，事业越来越成功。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了，如果您对本期视频有何感想或建议，欢迎在下方留言。如果喜欢本频道，别忘了点击订阅，下期视频我们再会。